搞不清实力的差距，黄金圣斗士挑战。的盔甲在梦里，泪水落在你的脸上，让我的肺变得透明。霓虹映射的倒影，背着坚实的侧脸，逐渐占领我的思绪，慢慢纷乱破碎在每个角落，对自己说就算了，但我还在不断旅行着。那些我曾对